么首歌谣，小小略微的重量，吃或短的鱼，烘焙书的包装，蛋糕卷甜甜圈，瑞士卷是傅雷满月美的卷，煎蛋糕藤萝香，桂花糕巧克力奶酪，芝士杏仁蛋糕，三亲兄弟到你面前，看你解开包装盒线，想看你微红起的脸，慌乱地移开了视线，铃响起整点，三三两两的人群之间，白色的耳机线点出这屏幕的指尖，撞到了熏之眼，我一脸的生无可恋，要着嘴唇变脸，一眼旁边看笑话的情侣，身影消失在左的那边，初次见面提扬起嘴角，想着你的脸，回想起在耳边旋律熟悉而微甜，如果说有一天